当我们谈肺部健康时，很多人只想到别抽烟、多通风，却常忽略一个关键：肺泡细胞每天要面对氧化压力、空气污染、代谢废物，这些微小但持续的损伤，才是慢性咳嗽、肺功能下降背后的隐性推手。如果饮食能从细胞层面介入，这才是真正长期有效的策略。深绿色叶菜之所以被称为肺细胞的安保队长，原因在于其中的叶绿素、镁与类黄酮能直接降低氧化应激，改善肺部微循环，让肺泡上皮细胞的修复效率提升。橙黄色蔬果中的贝塔胡萝卜素进入体内后，可转化为维生素 A， 强化黏膜屏障，帮助肺泡在面对污染颗粒时更耐撞。海藻类的褐藻多糖则作用于免疫系统，能降低慢性微炎症状态。坚果里的维生素 E 是经典的细胞膜护盾，能减少自由基对肺泡膜的破坏。更重要的是，在华人厨房里，这些食物完全可以用蒸、焖、清拌的方式来保留活性成分，避免油炸造成的脂氧化反应，反而增加炎症。当你将这4类食物规律融入日常饮食，你不仅是在补营养，而是在为肺泡创造一个更稳定、更不容易受损的生理环境。真正的健康改善往往不是来自惊天动地的治疗，而是来自这些精准